Hello，大家好，我是加拿大词牌移民顾问 Howard。今天呢，我会和大家分享安大略省的 K-12的教育系统。首先呢，我在 YouTube、小红书、哔哩哔哩和知乎呢，都在分享加拿大移民和留学的相关资讯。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然后，如果觉得内容有帮助的话，请大家点赞、收藏和关注。另外的话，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都可以通过扫描屏幕的二维码与我取得联系。今天的话题的话，我会分为五部分来和大家分享。第一部分的话，介绍一下安大略省的 K-12的基本情况。第二部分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安大略省 K-12的课程设置。第三部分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安大略省的教育局。第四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K-12的申请流程和时间线。那最后一步的话，就是看一下 K-12的留学成本与适应。首先，我们来看第一部分，就是安大略省 K-12的教育简介。首先呢，我们在之前也讲过了，加拿大联邦层面的话，没有一个办公室对教育负责。那根据这个宪法93条的规定的话，加拿大的各个省，对各个省的教育负责。基本上来说的话，就是各个省的教育部或者教育厅，根据这个法律监督 K-12的教育，省长呢会任命教育部部长。加拿大的各个省呢负责这个财政拨款和对课程设置负责。那地方教育管理学会的话，主要是由学校的董事会负责，具体日常管理的话是由各个学校的校长负责。那我们刚才提到了学校董事会，学校董事会的话，这个和我们常规意义上的理解还是不太一样。它这个学校董事会呢，是由选举产生的，类似于选举产生的议员。正常来说的话，是每4年选举一次。那学校董事会的话，负责学校的建筑、人员管理、学生注册等相关事宜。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刚刚提到了加拿大的教育呢是由各个省和地区负责的。那各个省的话都会有自己的教育体系和课程的大纲。虽然看起来各个省是不一样的，但是如果我们仔细发现的话，其实在核心理念和课程设置上的话都是很雷同的。那有一点不一样的话，是和国内不一样的点，就是说公立学校的话，申请是通过教育局；私立学校的话，申请可以直接通过学校。那最后一个的话就是教育税。如果大家打开自己的这个每年的地税单的话，会发现教育税的话会放在你的地税单里面，并且占的比较大的比重。这是因为我们交的地税里面的嘛，一大部分的这个费的话，会来支持所在片区的这个教育。那这张图的话，我们在之前的视频中也分享过，因为各个省的话，对于 K-12各个阶段的划分是不一样的。那以安省为例的话，基本上来说，它的这个 elementary 的话是指 K-8。然后 secondary 的话是指9到12，当然呢，在各个教育局里面也有可能有所不同，有的学校的话，他会把这个K-4或者 K-5放在一个阶段，5到8放在一个阶段等等。那基本上来说的话，它整个阶段的话分为以下4个部分，第一部分的话就是幼儿园就是主要是分为 JK 和 J 和 K。通常的话是孩子在4岁或者5岁的时候入学，为期的话是1年。第二个就是小学，我刚才说过了，有的话是1到6，有的是1到8。那初中的话是有的是7到9，有的是6到8。高中的话是9到12。如果要了解每个省的这个教育体系，尤其是 K-12的，就要了解加拿大的这个学校呢，主要分为3大类，分别是公立学校、私立学校和独立学校。那独立学校对很多人来说呢，是一个比较新的概念。那独立学校的话，其实可以理解为是非盈利的私立学校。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公立学校和私立学校的区别。那
公立学校的话是绝大多数人的选择，大约占到了92%。公立学校的拨款呢，来自于政府拨款，那这里面绝大部分的话是大家交的地税里面的。那私立学校的话，主要是学生的学费、校友捐款、学校基金会的投资收益和社会团体的捐赠。但是有部分省份的话，比如说 BC 省，它的这个私立学校有的是接受政府的资助的。之前我们也讲到一个划片的原则，这个类似于国内的学区的一个概念，但是这边和国内不一样的一点就是说，如果你要上这个学校，你不一定要买房，你租房就可以。它这个划片的话，主要就是根据各个教育局，然后会划一些片区，某些特定的片区的这个学生的话，需要去上特定片区的学校。当然呢，这个范围是很广的，因为有些学校提供特定项目，比如说以高中为例，那因为有的学校提供 IB，有的学校提供 AP，有的学校提供艺术类，有的学校提供天才类的项目。那这样的话，你在一个社区的话，也可以跨社区去上这个其他的一些高中。那学费来说的话，对于当地人来说，公立学校是免费的。那对于留学生来说，性价比也是相对比较高的。学费的话，大约全省基本上从1万到1万8不等。那私立学校来说，除了部分的私立教会学校的话，大部分的私立学校是比较学费比较高昂的。那还有一个就是比较特殊的就是宗教。那在阿尔伯塔省。安省的话，天主教教育局是属于公立教育局，那其他省的绝大多数的教会学校呢，都是属于私立的学校。我们刚刚聊到了这个教育局，那加拿大呢，有128家的公立学校的教育局呢，组成了一个协会，我们叫加拿大公立学校的学会。另外一个的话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了一个概念，就是独立学校。那也有一个联盟叫做加拿大认证独立学校，它是一个加拿大全国范围内的非营利组织。大部分如果有些家长对这个私立学校或者独立学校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查一下这个网站，因为大部分包含在这个组织里面的学校，都是在当地口碑比较好的一些独立学校。另外，到了高中阶段的话，很多家长会了解到 IB 或者 AP 的课程。那我们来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 IB 课程的话，它是有一个 IBO 的一个组织管理的，然后在全球的126个国家的2000多所学校的话，都授予 IB 的课程。那 IB 的课程呢，主要分为3类，分别是 IB 早期课程、IB 中期课程和 IB 的高中课程。那我们这里面讲的大部分的 IB 课程，主要是指IB 的高中课程。那 IB 的话，AP 还有 A Level 的话，这个主要是大家在未来在申请学校中都需要的，但是在加拿大主要是 IB 和 AP。那 AP 的话，它是这个相当于是一个考试吧，因为它有将近40门的不同的学科的一个类别，有什么，比如说有微积分啊。有生物啊，还有西班牙语啊等等，大家可以经济学啊等等，大家可以提前修。那关于您的学校是否或者你意向的学校是否有提供这个 AP 的课程的话，可以通过这个链接找到。那我们来看一下 IB 和 AP 的区别，这也是很多家长关心的话题。首先的话，AP 是一门独立的考试，而 IB 呢是一个。2年的一个完整学习计划。第二点的话，就是 AP 呢可以通过学校学习、网上学习或者自学。那 IB 的话，只能通过 IBU 指定的学校进行学习。第三个就是课程。那 AP 的话是没有这个课程的限制的。如果你有足够的时间的话，你可以选很多门的这个考试。那 IB 的话，它对这个，尤其是对它的高级课程的话是有限制的。最后的话就是是否会计入高中成绩单，这个每个省的规定也略有不一样。那在安省来说，AP 一般是不计入高中的成绩单的，而 IB 是可以的。
下面一个的话就是有一个信息，尤其是对于想去私立学校或者独立学校的家长来说的话，可以通过这个网站去找相关的信息。另外，安大略省 K-12的话，尤其在高中阶段的话，它有一些特殊的项目，比如说关于运动员的 HPA，还有关于这个暑期实习项目，还有安大略省青年学徒计划，还有这个SHSM 的高技能的项目。接下来我们来每个简单的看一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法语课程，之前我们讲过了，就是在不同阶段的话，它都会有不同的这个法语课程。那法语的话，其实主要分为三类，一类的话叫这个我们之前讲过，一类叫核心法语，一类叫扩展法语，一类叫法语进入式。那我们这个特殊项目里面的话，我们主要针对的是法语进入式的教育。那法语进入教育是沉浸式的这个教育的话，主要也分为三类。一类是早期、中期和晚期。那它这个区别其实主要是说你的这个法语占的比例是不同的。那早期法语进入式课堂的话，它是从学前班开始的，80%的法语，20%的英语授课。那中期的法语进入式课堂的话，是从小学4年级开始的，80%的法语，20%的英语。到6年级以后呢，是50%的法语，50%的英语。那晚期的话，是从这个7年级开始加强法语学习。第二的话就是一个艺术的一个项目，这个在安省的话尤其明显，安省的基本上大的教育局的话都有关于艺术的一些特别的项目。基本上来说的话，它主要分为两个阶段，一个是小学阶段，也就是5年级到8年级，另外一个的话就是9到12年级。然后就是这个，它会提供一系列的专业艺术学分，可以计入这个安大略省高中毕业的文凭。那右边的话，这就是一个比较有名的一个高中，叫 Univille，它做这个艺术项目的话，大约已经有30年的历史了。但是这个和国内不一样的一点是，很多家长觉得有艺术的这个高中，它是不是特别好的高中？这个和国内的概念是不一样的。比如说以上图为例的话，这个高中在加拿大在安省是一个特别好的高中。它这边的艺术项目只是说是相当于说这个学校的一个特殊的项目而已，并不代表这个学校的好坏。所以这个是需要注意的，这个和学校好坏是没有关系的。相反，其实很多艺术学校的话，它的学术表现也是很好的。另外一个就是 HSSM 的一个课程，它其实这个主要是，就是这个课程主要是既满足中学毕业的要求的话，它同时有助于学生毕业以后呢，过渡到学徒培训学院或者大专，甚至工作场所，其实是偏一个技能性的一个 program。接下来 OYAP 这个是呢，叫安大略省青年学徒计划，它这个就是说通过合作教育的方式的话，为学生从11年级或12年级开始探索或接受学徒职业培训，打开了一种大门，让学生了解。那还有一个就是特殊教育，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有一些这个学生的话，他是有一些需要一些特别的教育计划的。那安省的话也照顾到了这部分学生的特殊需求。那天才教育的项目的话，其实这个也和国内理解也不一样。他这个天才教育，其实我们翻译为天才，其实他就是说，原则上来说，他是说这个人有这个天赋，而不是说这个人就是天才，并且他的天才的话，本质上也是一种特殊教育，他不是说这个孩子就是我们要选拔天才，而是说是本身现有的课程体系的话，对某些学生来说的话过于简单。为了给本身认知速度更快、能力更强的学生呢，匹配起相应的课程和难度而设计的。它的这个筛选标准的话也是不一样的。以多伦多市为例的话，所有的公立小学的话，它3年级会参加一个统一的测试。经过筛选以后呢，大约只有2%的孩子呢能获得这个天才班的入读资格。
那接下来第二部分和大家分享的是安大略省的 K-12 的课程设置，因为课程设置也是很多家长比较关心的，要看一下孩子在学校里学了哪些课程。那我们知道安省的话，它主要分为四个阶段，分别是幼儿园阶段、1到8年级的阶段、9到12年阶段和这个高等教育。我们这里的话主要集中于这个 K-12的教育。那安大略省的课程体系的话，我觉得在全加拿大都是做的最规范的，找资料也是最容易的。那他把课程的话分为了两类，小学课程是 K-8，有8大类课程；那中学课程的话是9到12年级，有18类的课程。其中的话，幼儿园阶段是4到5岁，但是这个教育的话是不是强制的教育。那 K-12里面的1年级到8年级呢，它8大类课程呢，分别是艺术、法语、健康与体育、数学、英语、原住民语言、科学与科技、社会科学、历史和地理。在这里面的话，它的艺术的话，这个主要分为舞蹈、这个音乐、虚拟艺术和这个戏剧。那还有一点大家感兴趣的话，就是这个法语课程，我刚刚已经讲过了，它主要分为3类：核心法语课程、拓展法语课程和法语进入式课程。那主要区别就是说，你学的法语的时间长短是不一样的。另外一个就是说，在安省的话，它有一个叫原住民语言。当然呢，这个要知道的就是说，不是所有的孩子都会学原住民语言，一般来说是在有足够的原住民孩子比例的时候呢，才会给主要是给原住民的孩子开设这个原住民的语言，一般学校是不开设的。那9到12年级的话，课程选择就更多了，有些的话是1到8年级的课程的一个延续，比如说艺术、体育、健康、数学、科学、英语等等。但是有些课程的话是相对比较新的，那比如说有这个古典文学研究和国际语言，还有加拿大与世界研究，这个职业教育，还有跨学科研究等等，还是蛮有意思的。我们来举个例子，就是以这个科技教育为例的话，它有很多课程可以选择，大家可以发现有些是偏实用性的，有些是偏学术性的，比如说它有的是属于建筑的技术，那有的呢就是属于这种发型设计与美学，这是偏那个应用的一些课程。那到了12年级的话，就会对相应的课程呢有一些这个升级，发型设计它就变成了发型设计与美学，就相当于会有一个进阶的一个课程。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要安省毕业以后获得 OSSD，也就是 Ontario Secondary School Diploma 需要的一些条件。那首先来说呢，需要修满30个学分，其中18个是必修，12个是选修。此外的话，学生还需要完成我们之前讲的这个读写能力的评估，还有完成40个小时的社区服务才可以毕业。那正常来说的话，就是9年级到11年级每个学年完成8个学分，那12年级的话完成6个学分。还另外的话，在不同的学区，比如说在英语学区的话，有4门必修的英语课和1门必修的法语课。那到了法语学期的话，是有4门必修的法语课和1门必修的英语课程。它的整个的毕业的要求大致就是这样的一些课程。其实很大部分的话，学校已经帮你选择了一些课程，你不用担心。那你可以去选择一些和自己未来这个毕业相关的一些课程，但是可选的这个余地其实是比较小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刚刚讲过了，有一个叫 OSSLT，那这个的话就是对学生的读写能力进行一个测试，一般是的话是在10年级进行评估。主要是看他们在完成了 K-9年级这么长时间以后呢，是否达到了这个课程的这个期望。那法语公立学校的话，相应来说也要参加另外一种类似的这个考试，叫 TPCL。另外的话，还需要了解一下这个选课的一些信息。整体上来说的话，它把高中呢分为2个阶段，一个是9年级到10年级，一个是11年级到12年级。那9年级和10年级的话，它分为这个
把课程分为三大类，一类的话是这个学术的课程，一类的话是应用的课程，一类的话是选修的课程。那它的整个代码的话，举个例子，比如说是 MAT2D，那 MIT 的话代表数学，二的话代表10年级，那 D 的话就是代表这是一个什么类型的课程，那就是一个学术的课程。接下来看一下11年级和12年级，那11年级和12年级的话，又把课程分为了五类，U 的话代表 University 大学，M 的话代表 Mixed，一般是指这个 College 和 University 的 Mixed 的一个课程，C 的话主要是指 College，E 的话代表这个 Workplace，O 的话代表这个选修 Open。那我们看一下一个课程，比如说它叫 ENG3C，那就是说。它是属于英语的一门课，它是11年级的，C 的话是college 的。那它这个为什么会有这个区分呢？是因为未来有不同的毕业走向，那课程的难度也是不一样的。但是如果你要申请大学的话，就要申请课程必须是 M 或者 U 结尾的，不能是 C 结尾的。我们来总结一下，9到12年级的话分为两个阶段，一个是这个。9到10年级分为这个三类吧，学术类、应用类和选修类。那11、12年级的话，分为大学和学院 mixed，还有 college，还有workplace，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选修。另外的话，就是在安省的话，有一个 EQAO 的办公室，它是一个安大略省的教育独立机构，主要是负责和管理安大略省的学术评估。学术评估的话，主要是三次考试，分别是3年级的英文读写加数学，6年级的英文读写和数学，和9年级的数学考试，还有一个10年级的这个读写能力考试的话，也是如果你要高中毕业的一个要求。其实我们知道的一些排名，其实就是基于这个三六九年级的成绩来计算的。那另外的话，我觉得安省还有一点做得特别好的话，就是因为毕业以后呢，它有不同的走向，有的去大学，有的去这个大学，有的去大专，有的去学徒。那它对应的三种不同的这个方向的话，都有相关的网站可以找到。那举个例子，比如说我未来的目标是上大学，我学这个 criminology，那。上这个网站以后呢，搜索 criminology 就可以获取到相关的信息，我觉得对于学生来说是十分方便的。那第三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安大略省 K-12 的教育局。那安大略省的话，全部是公立教育局政府拨款，有72个区教育局和10个学校管理部门，在72个教育局中有31个英语公立教育局。29个英语天主教教育局，4个法语公立教育局和8个法语天主教教育局，还有10个学校管理部门。这个其实是针对一些地理位置偏远的一些社区来设计的。那比较热门的这个教育局的话我们在后期都会有所介绍。那最后到第四部分的话，我们来看一下 K-12的申请流程与时间线。那每个教育局的话，基本上的话都在每年的10到12月份会开放申请，到次年的5月份之前会结束。天主教教育局的话，相对来说开始的晚一些，结束的也会晚一些。我给大家建议的这个申请的时间线的话，就是前期要确定留学目标。然后合理规划这个留学阶段的这个各个阶段，9月起的话开始确定学校，11月到次年3月获得学校预录取交纳学费，然后拿到 LOA，4月到6月的话提交签证申请，然后5月到8月的话获得签证以后呢，就可以准备相关的出行事宜，然后这里需要注意的话，现在绝大多数的教育局都要求在拿到签证以后。把签证和机票信息需要发给教育局，这个是需要注意的。整个阶段的话，就是简单而言就是这样：从教育局申请 offer，拿到 offer 申请学签，学签获批以后呢，就可以来读书了。
那第五点的话就是 K-12的留学成本与适应。那成本的话啊，我之前也有提过，那每个省和每个地区是不一样的。整体上来说的话，我把它分为了三类：学费、生活费和其他费用。那生活费的话，又包括住宿费、饮食、境内交通、医疗保险等等。最后的话，我在YouTube、小红书、哔哩哔哩和知乎呢，都在分享加拿大移民和留学的相关信息。如果大家觉得有帮助的话，请关注、点赞和收藏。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都可以扫描屏幕的二维码与我取得联系。如果需要这份 PPT 的话，也可以通过扫描二维码的形式和我取得联系。那我们下一期的话会介绍我们这个系列的第一个教育局，也就是多伦多教育局 TDSB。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